好，大家去看这个林书豪，当然呢，在推挤当中，大家火气也不要这么大了。另外，就来看到是他在公开记者会上哦，其实呢，出现一个小男生，他瘦瘦高高的，跟这个好小子站在一块儿，就像是兄弟一样。林书豪当时哦，在记者会上还说要给他私人的电话，当做美国的紧急联络人。究竟这个 Lucky 的这个男生是谁呢？我们中天新闻独家专访到他了，他就是今年刚刚从金华国中毕业的吴永胜，他非常喜欢篮球，被体育厂商给相中，在暑假结束过后呢，就要到美国就读高中去打篮球，很有可能是下一个台湾之光。舞台上好小子林书豪紧勾着男孩的肩，两人站在一起，乍看之下好像是兄弟档。美国紧急人的电话可不可以写成他紧急联络窗口？你不我已经觉得 cell phone or yeah I you're saying exchange cell phone numbers? 对，就是紧急联络人，因为他去 yeah no I mean I can't say it here but I'll give it to you later。 什么还允诺要给私人的手机电话当做美国的紧急联络人？究竟这位男孩是谁？面子这么大。三分球超神准，胯下运球帅气利落。他是今年才15岁，国中刚毕业的吴永胜，身高已经有182公分，体重70公斤，算是精瘦型。从小就爱打篮球，国小曾获得明星球员，参加过体育品牌篮球训练营，也是 MVP。今年4月带领球队逆转胜，获得国中篮球联赛冠军。学长甚至画了卡通人物的吴永胜，说他是大家公认的 MVP。 这是有运动厂商相中他，并且提供赞助送他到美国读高中打篮球，让他离偶像林书豪的脚步更近一点。感觉很不可思议，可以跟偶像这么近接触，就觉得他真的是很亲切，然后人很好相处，然后就是我希望以后可以跟他一样。内心还是很激动，吴永胜说他有个梦，就是要打美国 NBA。 跟好小子一样，永胜相当腼腆，但是从小特别好动，让爸爸好头痛。因为好动孩子总是比较皮嘛，所以也蛮伤脑筋的啦。小时候很伤脑筋，后来发现儿子的兴趣也支持他朝梦想前进。妈妈当然也是全力支持，虽然很担心宝贝儿子一个人要去美国，但是还是要吐槽一下，其实吴永胜紧爱碎啊！打球之前呢，比赛之前他一定会去理个头发，理个漂漂亮亮，然后让自己上场。要帅帅的出现在篮球场上。吴永胜才15岁，他的体育梦想才正要开始。大家说他很有可能是林书豪第二，但他说他要做自己，靠实力在篮球场上发光发热。中天新闻林书豪，邵子阳，新北市报道。